老师带来了配包杏仁老姜银耳汤，哎，煮好了耶，对，所以我们这样子一锅，锅好把它煮好，对不对？大火滚了之后，小火给它炖一下，大概10到15分钟，把那些银耳都把它炖烂，哦，它的香气。那个杏仁的香气有没有？对，好我随便闻到那个杏仁香嘞。对，那平常我们就是煮一大锅，我会连这个雪梨啊、水梨都把它煮到几乎都是软烂的。所以这是平常保养用的吗？对，平常保养用的。我们这样早上起来要吃，对不对？啊，趁热热的，那我就会加一点点姜泥，后加哦。对，把它后加，就像吃味噌一样，最后再香味会留住喽。对，我觉得汪老师家真的是太幸福了，吃好的甜点啊，喝好的茶之外，哎，连泡澡今天都要教大家，都要自己种吗？对，都要自己种的。这棵是我们家那个我的屋顶菜园种的哈。迷迭香。对，迷迭香。那我发现几种香草，薄荷、迷迭香，或者是茶树。像我在家啊，像刚才 PO 讲的，有时候你是拿热水这样吸，有没有？或者是喷，就比较通啦。对，会效果会有，但是我会发现用泡澡的方式，你把家里这个浴室把它关起来，它本身就有蒸汽嘛。那我就会滴一点点这个，像这个是茶树精油，本身有杀菌的作用。像我在泡澡的时候，我就滴几滴这样。你又趁着那个热水的那个洗澡水很热，对不对？你就新鲜的这个迷迭香，像我都会摘这个嫩芽，它越长越多，就直接泡在这个热水，直接丢下去，对不对？对，你在洗澡水里面丢下去，你就会发现它的香气。哇，好天然哦，非常天然，而且直接就这种蒸汽就直接蒸到你的这个所谓呼吸道里面，感觉就是在大自然里面了。对啊，像迷迭香啊、薄荷，在这个所谓的草药里面，他们发现也是对舒缓、relax、对肌肉松弛都有帮助。它是止咳平喘，然后可以平缓我们的呼吸道黏膜。迷迭香有这样子的好处。对，其实像迷迭香，它就是走镇静的这种路。那茶树呢？茶树一样也是，而且茶树是特别对皮肤还更好。OK， 这是居家平常保健的部分。其实保健还有很多方法，像我们今天就请到了国家级武术教练小娟老师哦。小娟老师要教大家的是有关这个横膈膜，因为大家知道在咳嗽的时候。咳到很不舒服，有时候咳不出来，咳到这里都痛了，咳到腹肌都出来了。所以这个时候到底应该做什么样的运动？我来需要的。对的，我们刚才有检视一下破的腹肌，非常的大一块，全部都集合在一起了。是，那怎么办？我们为了要让它分割起来，教大家一个很简单的分割法，你就把双手呢这样中指对中指贴在你的膻中穴的下方，这就是我们你摸摸看有没有摸到肋骨。哦，有，我有摸到，你真的有摸到？有，我还是有，还是对。这是我们的横膈膜，也就是肋骨的地方。先鼻子吸气，双手贴在你的横膈膜上面，好，这个肋间肌的位置，鼻子吸，它就会自然的往外分开。所以这个中间这里呢，它就会自然有一个分隔线出来。吐气的时候呢，往内收，中指对中指，它就会碰在一起。好，吸气，这肋骨呢就会打开，这就很简单的呼吸法，吐气。鼻吸，鼻吐，因为现在是冬天，在夏天的时候呢，我们比较容易需要散热，所以可能呼吸法会改变，就是改变成说嘴巴吐气。但是冬天呢，我们必须把能量呢 keep 在身体里面。感觉深层有运动到，你就深层运动到之外，你还会开始热起来。有点那种发热的感觉，对。然后头会开始有点冒汗珠。对，只要光头才看得到。没有光吗？觉得真的这里还蛮亮的。吸气，反复做几次呢？很简单，吐气，你就做6组一下，然后休息一下。因为有些人呢很少练呼吸法，怕你在过度的换气的时候，它容易造成头晕或拉伤，你就放松一下。然后就休息，就手臂放松。可是小娟老师，我有疑问哦。那我们平常练这个的话，有什么好处呢？除了说我们刚刚说，如果是咳嗽的话，比较容易咳得出去。那没有咳嗽的人，他就觉得，那我平常需要做这个吗？我们刚刚有讲过，需要训练的吗？这个肋骨中间一个一个勾起来的叫肋间肌。对，这个地方呢，是我们很容易这样子撞到，它就会撕裂。那你如果练习这一个肌肉呢，比较的强壮有力，可以保护跟稳定你的肋骨，然后稳定你的这个核心肌群。对。那我们也知道，这里面是藏什么？内脏啊，五脏六腑啊，对，所以这个等于是一个铁甲。你好好的把这个呼吸法练好，它是天然的马甲，而且这个地方的肌肉群是呈网状型的，所以我们平常除了练腹直肌、腹外斜肌以外，你还要练习从内而外的气的呼吸，把你的五脏六腑先撑开来，然后在吐气的时候往内收，自己把你的马甲线练好。
有一点酸酸的感有觉，点酸酸的这内伤种感觉好像真的很这个画面好像是那个我们吃那猪肋排嘛，一整片那个肉质比较均匀一点。在讲身材马甲，你想要出那了油脂开始变少了，有没有？肌肉期会变猪肋排都比多。较瘦肉比较多一点。真的。再来呢，我们要加动态的。动态呢，就是把双手呢先举高啊。这个现在呢，我们在养生功跟气功里面有一个叫 V 字形的练功法，就是你把双手打开，因为你手撑开之后呢，手指延伸向上，向上之后就会拉到我们的身体的体侧，这个体侧呢就是走淋巴排毒系统。你什么都先不用做，你就先做伸展，可是你依然是做吸气，肋骨打开，吐气。收起来，哎，那么，对，这里也要收，哇，好瘦哎，整个人就瘦了一圈哎，哇，真是好用。吸气之后你的吐气，马甲快要出现了，用力握拳，用力握拳快速的手肘进来，打到你的肋骨两侧，好，鼻吸，要打到鼻吐，鼻吸有哎，鼻吐，这一下就有吸气，吐气，吸气。吐气，所以你在感冒啊、咳嗽啊，你里面湿气会很重。好，它也可以借用这种呼吸法，叫巴氏呼吸法，打你的肋骨两侧做排毒以外呢，把湿气呢跟你卡住的这一个黏液呢，直接把它往外排出来。再来，我们手臂里面有6条经络，对所以只要我们一握拳，就会把这个气机整个呢拉紧，再放松。而且真的做几下，如果说冷的话，做几下就可以让身体蛮温暖的，暖起来。我都已经冒汗了。太好了！所以今天很多的专家告诉我们好方法，吃的、动的，还有从这个痰的颜色上跟舌苔上可以辨别最难治疗的咳嗽到底大家是哪一种哦，就可以稍微了解一下。那么进一步呢，如果已经咳3个礼拜以上，就赶快去找医师做进一步的检查喽。希望大家可以舒舒服服的过这个冬天。感谢大家的收看，健康2.0，大家下次再见，拜拜。哎，还不错。